后来乡亲出国游览一定要时时注意信用卡是毋是有更好势。有一个艺人李月李岳。 顶个月到马来西亚工作，讲信用卡放进去，结果是互扣去，去互偷入到代票将近4万块。伊上无奈的是，伫马来西亚报警，警察的态度真歹，才踏入去警察局，手机就互没收，搁互追问一寡甲案情无关系的问题。讲迄个女警甚至专程拢记一个臭面，这感觉是有够歹。 3个半暝连续收到15笔路开记录，特别拢是2600块的新台票，加起来将近4万块。这有人伫马来西亚上班的李岳惊一条。信用卡公司就说：“那你有没有你的信用卡在你身上吗？”然后我还说：“当然在啊。”他说：“你确定吗？”然后我还这样，然后去拿，然后拿来之后打开，不在。 加在信用卡公司提供警察第一时间就联络到李岳来支付，验过伫马来西亚警察局报案的过程，非常生气。除了伫门口有几排警察拿冲锋枪以外，伊踏入去警察局报案，手机就当地警方收去。佮问一寡像你住倒位、房间号码、几号等等，甲报案无关系代志。之后用差不多1点钟问刷了后，无回任何报案的相关的证明单。我就真的去报案了，我真的觉得很可怕。 对于警察局，他们警察局的印象变差了。我们也不是每天需要做笔录的人，我们一定会不清楚你们的流程。但是他就是有一种，你们好笨，你们是不是听不懂的那种感觉？对，那但是跟别人讲话又都笑得很开心。那如果你是对别人也都这样子的话，那我可能心中觉得可能还好。 女警的态度歹以外，李岳嘛讲着讲马来西亚报案的流程真复杂，报案了警方都要可以上级看敢要接案，所以烦恼讲这个案件可能会石沉大海。代志发生到目前为止已经1个月啊，李岳嘛还未收到马来西亚警方的通知。咱台湾人若伫海外游览拄到类似的状况，较吃亏。若对到人身安全的问题，会当去找驻外单位。在遇到这个天灾啦，或是战乱啦，或是恐怖攻击啦等等这种那就可以联络我们的驻外单位。提醒乡亲出国游览，爱随时注意本身的财物，迄若是无好势，拄到类似的情形，恐惊会去影响到出国游览的好心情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